2026年6月，国乐无双节目上实力唱将刘惜君惊艳解锁我很快乐全网首发粤语版。当岭南9声6调的细腻咬字撞上琵琶二胡的中式留白，现代失恋的倔强瞬间变成轻舟已过万重山的释怀。经典重塑，国潮翻新，带你听懂不一样的東方浪漫。声音有点沉重，也比你好得多，我还是很快乐。烧掉你写的信，忘掉你喜欢的歌，绑住我的眼睛，眼泪掉不下来，我还是很快乐。再多敢放手，敢放歌，像垃圾，像浪費，像未失戀過。身心已傷，亦能回血的我，踩荊棘，勇敢撲火。敢沙了聲，敢發燒，敢發火，宇宙說錯。